你就真的甘心看着这宝座落在他们二人手上？帅气潇洒，足智多谋，胡歌演出《琅琊榜》人气爆红，被封最帅古装剧男神，连小 S 都难挡他的魅力，不止一次公开赞美胡歌。而蔡康永身为 S 的好搭档，一看到胡歌立刻把握机会。小 S 叫我一定要跟胡歌说他最近有多喜欢他，所以我有这个任务，等一下要替小 S 带回去胡歌对他的赞美。我觉得这是我最大的荣幸。其实对于我来说，康熙来了没了比我没有去更好。男神真的好会说话，其实他还私下为小 S 录了一段赞美的话。听说你非常喜欢琅琊榜，我很开心。其实你在我的心里面呢，你就是琅琊榜里面的霓凰郡主。这段话显然让小 S 小鹿乱撞，还在微博回应称怎么办，我往心里去了。这下子胡歌和这位铁粉的孽缘应该是剪不断理还乱了。听说他们两个要拍一部电影，然后关于小 S 喝酒了，我相信他们肯定会请你来客串或者当主演，你愿意吗？愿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